我叫王继强。这次我给大家分享小孩经常见的一些病，一是黄疸，二是小孩腹泻。我现在给大家讲一个我治的一个病例。这一个小孩他妈不孕不育，我给调了他正常怀孕。小孩生下来之后，他妈就是奶水不来，我又给他调理的奶水正常。后来小孩生人3天以后产生了黄疸，医生建议他必须得考蓝光，他没有考蓝光，直接打电话问我有法治，我有法治。一过来我给治，就治疗了1次，小孩黄疸彻底好了。后来这小孩从生人来一拍到了7个月了，小孩产生的便血是绿色的，什么办法都用药了，没法释怀。又给我打了电话，有法治，我说有法治，小孩太小，我不愿给扎针。最后他报喜之后，打针非要给扎不行，也扎上针，一次性就解决了。就是这个小孩从开始生人到现在，一切的病理方面都是我调理好了。可是呢，我不是俺们拿这一个病例就调这一个小孩，基本上我调了很多的病例了，都调好，都是一次性的黄疸。一个还调了一个小孩黄疸，在外面有中药西，他大人没建议考蓝光，因为他看了新闻就考蓝光把小孩考灰很多，他害怕。有这个现在的中药冲洗了之后，冲洗了半月，小孩也有点见轻，可是就是不出根儿。后来听别人讲的，报到我那来，我又一次性又给治好了。这样的病例特别多。实际上是黄疸吧，这个基本上生人来人人都有，不管这个小孩几天都有黄疸，只要你生人来半月之内的黄疸都一次性解决，没有俺们二次的。就是用这个针啊采血，一次性就好。在哪个部位采血呢？哈，在眼黄穴，眼黄穴这个部位，就是这个部位。这个部位怎么办呢？用采血针扎破挤血，挤3至5滴或6滴都行，双手都做，双手都做哈，这个地方双手都做，挤5至6滴都行。不怕它多，一般它也不烫，挤不出来，小孩又小。放完血之后，顶多10分钟以后，它这个脸色就变深，就不发黄了。你就在那看着，10分钟以后，绝对小孩皮肤就正常。这个效果是特别好的，立竿见影。方侧手都放，好记住，方侧手都放。方侧手都放，挤5至6滴，就行，挤5至6滴。半个月之内的小孩都见效。然后你半个月了，什么法你都试完了，还是有黄疸，不想考蓝光，还是有黄疸，直接就是在眼黄穴这个部位，让采血针点刺放血，挤6至7滴啊。咱再分享一个病例，小孩腹泻。刚才我讲的小孩已经腹泻7个多月，拉的便是绿色的，还打针也吃药，没得效果。报到我那里之后呢，我给扎针，在脚上哈，基本在小脚丫上，不是说我以这个部位来画一下，这等于是大拇脚趾，这是二拇脚趾，就在二拇脚趾和这个中指正中间下针，这样下针。小孩呢用1寸的针，就在这个部位哈，这个部位这是1针，再在这个正中间直刺1针，再直刺1针，小孩双脚丫都下，6针半个小时，一次性就好，一次性就好。在这个部位，这个是大拇脚丫，咱就比哈，这是2枚，这是3枚，就在这个2脚丫之间下针，这样刺哈，1寸的针，1寸针刺满贯，1寸针满贯，再在正中间下一针，正中间下一针，双脚都是这种下法，6针半个小时，半个小时之后啊，就一次性，小孩就彻底好好的。我治疗完1次以后啊，小孩又过了好几个月，一直不拉了。这个效果也是很好。下面我再给大家分享一个小儿腹痛。小儿腹痛也特别难治，有的上医院检查做了 B 超，叫淋巴结发炎。医院呢建议手术，
可是呢，小孩太小，大人舍不得。我还做了一个这个淋巴结发炎，小孩发炎了多少年了呢？发炎了10年了。为什么我知道10年了呢？小孩从4岁就查出来淋巴结有发炎，他是定期性上医院去住院。什么时间期呢？每一个月必须得有1个星期在医院里打针，一般打了10年针。打10年针之后没法，是他唯一一个亲戚上我家去治病，带捎问我一句：“你会治小孩肚子疼吗？”我会啊。我说他是什么造成的呢？说在医院来查的叫淋巴结发炎，要手术嘞，大人舍不得，小孩太小，一直到现在也没给他做手术，就只不过呢1个月得在医院来住7天的医院，你能治吧？我行，你就带来吧。带来之后不是治肚子疼的，这个小孩有什么病呢？他咳嗽，他就来我给扎咳嗽，也是很长时间也是不好，他连大人家吃药身体过于弱。来到之后我先给治的这个咳嗽，在哪个部位扎针呢？在这个虫子虫腺，虫子虫腺这个部位，1寸针，小孩都是1寸针，这2点满贯，双手都扎，双手都扎，扎了是咳嗽，他来扎了是6次，彻底好了。可是这个腹痛呢，我就扎了1次，因为他这个腹痛10年了，我就扎了1次。扎1次之后，第2天我问你腹还痛吧？他说就不痛了。这针在什么部位呢？在承浆穴上，在承浆穴上就这个小穴，男左女右，男孩从左侧下针，女孩从右侧下针，一次见效，一次就好好的。因为什么我说他一次就好好的呢？第1天小孩咳嗽加腹痛来的时候面黄肌瘦，连一点红色没有，没得小面。问他妈给我说小孩说的还有点淋巴结发炎，就是腹痛了10年了，这个得1个月得必须得去打针。你有方行，我给带一针咱看看。我连给咳嗽加这个腹痛我给扎了1针，扎完之后到了第2天来，小孩有笑脸了，连面色是红色的了，不是发黄了。我就问一句，你还痛吧？不痛了。后来我从回去1夜一直没腹痛，我再给扎针，我不扎了，俺那个好了，就这1次。可是咳嗽小孩他不聋人，说我还咳嗽，我寻咳嗽行，一边扎了3次，扎了3次他不咳嗽了，不咳嗽之后，他妈觉得不放心，还得领着再扎3次，巩固。就这样我就一边扎了6次，用的1寸针满贯小孩，我用的都是4人的送4人的4人乘25的小孩，大人一般都是从这个用2寸的，这个部位小孩我用的是04人乘5人的2寸的，从这个左嘴角到右一角，女孩从右嘴角到左嘴角，一次性就见效，这个时间还不痛，得皮下过去。咱再讲小儿咳嗽，要是叫扎针的情况下，咱在这样扎针；不叫扎针的情况下，在这个部位放血。小孩放了血之后，挤出那个黄粉来，一次见效；挤不出黄粉来，连着放2次，也彻底好的。扎针的情况下呢，6针半个小时，小孩6针半个小时。大家好，现在我再给大家分享一下小儿腹泻扎针的这个手法。上我那用手呢，咱看不明白，咱现在直接在这个部位，我再画一下，你再看一下小孩呢，一般都用的针具是1寸的，1寸的针就行。第1针从这，这第1针，第2针直扎直的往下扎，都是1寸针直扎。小孩的脚一般1寸针就没有这么长，就在这扎上去，不管7个月的或几个月的，你腹泻多少天，不管是解的大便是黄色、绿色的，几个月或是半年不管的，这一次性就好，方脚都扎方脚都扎。6针呢是半个小时，6针具是半个小时。第1针就这种扎法，第2针是直刺，直的刺。小孩呢一般你选穴不会选，一般1寸的针满贯正好扎满针，这一个第1针。